你觉得洗地机上这块屏幕它值多少钱？先给你们看个新品，天歌 2.0 LED 它来了，真绝了啊！贴边滚刷、电机水模块、离心风干全都有，但是它居然只要这个数。小声说，真金白银揣兜里，它不香吗？说实话，洗地机真是个好东西，干湿垃圾啥都不挑，一键生成将近1升的纯净电解水，再配合35分钟长续航，不断电、不排污、不加水。收拾完啊，还不用自个儿上手洗抹布，除菌液清洗滚刷，然后自动离心风干，几分钟滚刷就干差不多了，不用晾晒，也没有异味，主要是它的价格，这才叫性价比。